9月16日晚，网上突然惊现大批爆料，称演员乔任梁在上海桃浦离世。稍晚，有媒体同时向乔任梁的经纪人等一系列工作人员求证。16日晚10点40左右，乔任梁公司老板在朋友圈发文，疑似确定乔任梁的死讯，确定了，一路走好。随后乔任梁经纪人发朋友圈称心情很不好。据此前爆料，乔任梁的家境很好，他是家中的独生子，父亲是一名远洋轮船长，母亲已经不工作了。百度百科显示，乔任梁1987年10月15日出生于上海，中国歌手演员，今年28岁，大学毕业于上海电机学院，曾是全国跳高冠军，国家二级运动员，2007年参加东方卫视选秀节目《加油好男儿》获全国亚军，同年7月签约成天娱乐集团，正式以歌手身份出道。